同学们，今天咱们来聊一个家家户户厨房都有的宝贝。女孩子喜欢用它泡水，说是能美容养颜；老人家便秘时也会喝一点，帮助通便。这个宝贝就是蜂蜜。但今天我想告诉大家，蜂蜜远不只是糖水，更不是可有可无的调味品。在中医的世界里，在懂得药食同源的中医手中，蜂蜜是一味能够救人于危难、调理阴阳的大药。很多人可能会质疑，蜂蜜真有那么神奇吗？我告诉你，一点都不夸张。现代人往往低估了蜂蜜的价值，甚至用错了它。其实我们老祖宗的智慧就藏在这些最平凡的食物里。《神农本草经》里是怎么描述蜂蜜的呢？他说：蜂蜜味甘，能治疗心腹邪气，各种经弦安五脏，补不足，益气补中，止痛解毒，除重病和百药，灸服能强身健体，使人不饥不老。仔细看看这些描述，安五脏、益气补中、止痛解毒、除重病，这几乎可以说是仙丹了。当然，古人的语言习惯与我们不同，但蜂蜜的核心功效是确凿无疑的。张仲景在《伤寒杂病论》里，好几个重要的方剂都离不开饴糖，也就是麦芽糖。它的作用与蜂蜜相通，都是补中缓急止痛。比如鼎鼎有名的小建中汤，为什么能治疗虚劳痢疾、腹中疼痛？就是靠里面的甘甜之物来缓和，积极建立中焦气血。所以今天我们要重新认识蜂蜜，学习如何用它为我们的健康服务。如果你听懂了今天的内容，以后家里的那罐蜂蜜就不再是糖水，而是你家庭小药箱里的一味良药。学中医要懂得抓主轴，一个药或一个食物的功效千万，但一定要抓住它最核心、最不可替代的作用。蜂蜜的核心是什么？两个字：甘润。甘味入脾，能补益，能缓和，能调和身体的虚弱，补充能量。甘味不适，身体有地方疼痛、抽筋、痉挛，甘味能缓急止痛。几味药药性太猛，相互冲突时，用点甘味的药就能调和。润就是滋润，身体哪里干燥缺水，它就能补充津液。肠道干了大便下不来，它能润肠；肺干了，它能润肺；皮肤干了起皱，它能润肤。搞懂了这两个字，蜂蜜的所有功效你都能触类旁通。下面我给大家总结一下蜂蜜最惊人的4大功效。功效1：补中缓急，调和脾胃中焦。这是蜂蜜最核心、最重要的一条功效，也是很多人忽略的一点。中就是我们的脾胃，中医称为中焦，是后天之本，气血生化之源。脾胃虚弱会出现什么情况？吃得少，容易累，面色萎黄，说话有气无力。更严重一点，中焦虚寒，脾胃气血不足，腹部会隐隐作痛，喜温喜暗。这种情况在小孩子和身体瘦弱的女性身上特别常见。西医可能开止痛药或做一堆检查，但中医认为这是中气不足，阴阳失调，要用建中的思路建立中焦，重新建立脾胃功能。怎么建立？要用甘味的东西。小建中汤用饴糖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我们在家可以用蜂蜜，蜂蜜的甘甜能直接补益脾胃气血，给中焦加油，同时它的缓急作用非常厉害，能让绷紧的平滑肌神经放松下来。所以对于脾胃虚寒引起的腹痛，喝一杯温温的浓蜂蜜水，疼痛很快就能缓解。我打个比方，你脾气急躁时，旁边有个人慢悠悠的劝你别急，你是不是火气就消了一半？蜂蜜在你的肠胃里就扮演了这个角色，它告诉你肠胃放松一点，气血流通顺畅了，疼痛自然就消失了。所以如果你或家人经常胃脘部隐隐作痛，特别是累了或饿了之后，更明显手脚冰凉没精神，可以试试每天早上空腹用温水冲一勺好蜂蜜喝下去，坚持一段时间，你会发现脾胃之气变得温和很多，腹痛减少，人也更有精神。功效2：润肠通便，增水行舟。肠道的清道夫，这一点知道的人比较多。很多人便秘，第一个想到喝蜂蜜水，但你得知道它为什么能通便，适合哪一种便秘。用错了，不但没用，反而可能加重。中医看便秘要分寒热虚实。热结便秘，大便干硬，像羊粪球一样，肚子胀痛，口干口臭，肠道有湿热，要用大黄、芒硝这类猛药去攻下，这时用蜂蜜力量就不够。但我们现在更多见的，特别是老年人、产后妇女、大病初愈的病人，他们的便秘不是因为有实热，而是因为虚，津液虚。津液就是我们身体里的各种正常水液，肠道也需要津液来润滑，大便才能顺利滑下去。如果津液亏虚，肠道就像干涸的河道，大便就搁浅了。这种情况中医叫津亏便秘或血虚便秘。
这类病人大便不一定很硬，但排便困难，要费很大力气，排完之后特别累人，通常会伴有口干舌燥、皮肤干燥、头晕眼花、面色无华等症状。这时如果用泻药去通便，那简直是雪上加霜。本来津液就少了，再用泻药一通狂泻，把仅有的一点津液都排出去了，肠道会变得更干，下次便秘会更严重。正确的做法是蒸水行舟，把河道里的水加上，船自然就浮起来，能往前走了。蜂蜜就是这水，它的韧性可以直接滋润肠道，补充津液。同时，蜂蜜里含有丰富的果糖，果糖在肠道内不容易被完全吸收，会形成一种高渗环境，把肠壁外的水分吸到肠道里来。客观上也起到了增加肠道水分的作用。所以对于这种精亏血虚导致的便秘，蜂蜜是当之无愧的神药。怎么用效果最好？每天清晨起床后，空腹用大约30克2大勺的蜂蜜兑上200毫升左右的温开水，慢慢喝下去。喝完之后可以稍微活动一下，或顺时针按摩一下腹部，效果更好。这个方法温和持久，不是在泻，而是在润，是在帮你恢复肠道正常的生理功能。坚持下去，不仅便秘能解决，你会发现皮肤也会变得水润有光泽。因为肺与大肠相表里，肠道润了，肺气就能更好的宣发津液到皮毛，皮肤自然就好了。你看中医就是这样，治一个地方全身都受益。功效3，润肺止咳，培土生津，肺脏的甘露水。我们再来看蜂蜜的第3个大作用，润肺止咳。咳嗽是临床上最常见的症状之一，但病因非常复杂，有外感内伤、寒热燥湿之分，不是所有咳嗽都能用蜂蜜。比如刚受了风寒流、清鼻涕、咳白稀痰时，喝蜂蜜水反而会把寒邪敛住，咳嗽更不容易。好，这叫闭门留寇。那蜂蜜治的是哪种咳嗽呢？是燥咳，肺为焦胀，喜润而恶燥。如果秋天天气干燥，或你本身是阴虚体质，肺里的津液不足了，肺就会变得很干，干会怎么样？就会干咳，喉咙发痒，咳起来没有痰，或只有一点点黏痰，很难咳出来。有时还会声音嘶哑，甚至痰中带血。这时就要去润肺，就像给干燥的土地浇水一样。蜂蜜的润在这里就派上了大用场，它的甘润之性可以直接进入肺经，滋润肺燥，补充肺阴，肺得到了滋润，刺激性的干咳自然就平息下来了。中医五行学说里，脾胃属土，肺属金，脾胃是肺的母亲，这叫土生金。光润肺还不够，还要把源头补上。蜂蜜本身就是补中的，它在润肺的同时还能健脾益气，让脾胃能够源源不断的生化津液去濡养肺脏，这就叫培土生津，这才是治本的方法。所以对于秋燥引起的干咳或阴虚肺燥、慢性咳嗽，蜂蜜是绝佳的食疗品。功效4，解毒疗伤，内外兼修，身体的守护神。神农本草经里说，蜂蜜能解毒、除重病和百药，这个作用非常强大。首先是解毒，古代中医用一些迅猛的药物，如乌头、附子，毒性很大，在炮制或煎煮时就经常会用到蜂蜜。蜂蜜的甘缓之性可以中和掉这些药物的烈性，让他们在治病的同时不至于太过损伤人体的正气。这就好比驯服烈马，不能光用鞭子抽，还要给它点甜头安抚它。蜂蜜就是这个甜头。这个解毒作用在现代生活中同样有意义。我们现在吃的食物、喝的水、呼吸的空气，或多或少都有一些毒素。当然，这个毒不是古代说的剧毒，而是一些对身体有害的物质。蜂蜜能够保肝护肝，促进肝脏的解毒功能。经常熬夜、喝酒应酬的人，可以适当喝点蜂蜜水，对肝脏是一种保护。其次是疗伤，蜂蜜的外用功效简直神奇。如果皮肤上有小的烫伤、烧伤，或有经久不愈的疮疡溃烂，在没有破皮或伤口清理干净之后，可以直接涂上一层蜂蜜。为什么？第一，蜂蜜本身是高浓度的糖浆，渗透压极高，任何细菌在这种环境下都无法生存，所以它是一个天然的广谱抗菌剂。第二，蜂蜜里含有一种叫葡萄糖氧化酶的物质，它跟伤口渗出的组织液接触后，会产生微量的过氧化氢，也就是双氧水，能起到消毒杀菌的作用。但这个量又非常微小，不会刺激损伤正常的组织。第三，蜂蜜能够吸收伤口渗液，保持创面清洁，同时又能提供营养，促进肉芽组织生长，加速伤口愈合。我告诉各位，在古代没有抗生素的时候，蜂蜜就是处理伤口感染的宝贝。现在很多研究也证实了，医用级的蜂蜜对于一些耐药菌感染的创面效果比很多抗生素还好。
所以如果你不小心被开水烫了，起了个小泡没有破，可以先用冷水冲，然后涂上蜂蜜，可以止痛消炎，防止感染。家里有口腔溃疡的，也可以用棉签蘸点蜂蜜，直接涂在溃疡面上，一天多涂几次，好，都会非常快。这就是蜂蜜的4大核心功效。你把它搞懂了，蜂蜜在你眼里就不再是普普通通的食品，而是一个能补能润、能缓能解的多面手。好，东西还要会搭配，就像一个大将军，你得给他配上好的副将和兵种，才能发挥最大的战斗力。蜂蜜也是一样，跟不同的食材搭配，就能产生1+1大于2的神奇效果。下面我给各位介绍几种蜂蜜的黄金搭档。黄金搭档1：蜂蜜加生姜，暖胃散寒，止呕吊中。生姜性温味辛，是厨房里最常用的调味品，也是一味祛寒的良药。它能温中止呕，解表散寒。很多人淋了雨着了凉，妈妈都会给煮一碗红糖姜茶，喝下去出一身汗，感冒就好了。但是生姜的辛辣之性有时候会刺激肠胃，有些人胃比较虚弱，喝了浓姜茶会觉得烧心，怎么办？加上蜂蜜，蜂蜜的甘甜可以完美的中和生姜的辛辣，生姜的温热可以平衡蜂蜜的一点点凉性，蜂蜜生偏凉，熟性平。两者加在一起，就变成了一杯性情温和、力量强大的暖胃茶。怎么用？很简单，取3-5片生姜，切成丝，放到杯子里，用开水冲泡。等水温降到60度以下，不烫口的时候，再加入1-2勺蜂蜜。适合什么人？胃寒呕吐，吃了生冷的东西或受了凉，感觉胃里难受，想吐，甚至吐出来都是清水。喝一杯温热的蜂蜜生姜水，可以迅速温暖胃部。风寒感冒初期感觉有点怕冷、头痛、流清鼻涕，但还没发烧，赶紧喝一杯，帮助身体发汗，把寒气驱赶出去。痛经很多女孩子痛经是宫寒引起的，月经来之前几天或来的时候小腹冷痛，喝这个可以温经散寒、活血止痛。蜂蜜的缓急作用对缓解子宫的痉挛性疼痛也有好处。这个搭配一个辛温一个甘润，一补一动，一静一缓，完美的体现了中医的配伍思想。黄金搭档2：蜂蜜加肉桂，温阳补火，引火归元。这个搭配力量就更强了，是真正药级别的组合。肉桂大辛大热，是补火助阳的药。我们身体里的阳气好比生命之火，阳气足，身体就温暖功能就正常。阳气虚的人就会怕冷，手脚冰凉，腰膝酸软，精神萎靡，火力不足。肉桂就是直接给这堆生命之火添柴的。但是肉桂这个火非常猛烈，容易乱跑。如果光用肉桂，有时候火往上冲会导致口舌生疮、牙龈肿痛，这叫引火上心。怎么办？用蜂蜜，蜂蜜甘甜滋润，能够守住，把肉桂这股燥烈之火牢牢地固守在中焦脾胃，然后慢慢地输送到全身，特别是输送到下焦的肾和命门去温暖这个火种。这个过程中医叫引火归元。怎么用？用肉桂粉而不是肉桂汁，取1小勺，大约1到2克肉桂粉，放到杯子里，用温水调入1勺蜂蜜，搅拌均匀后喝下。适合什么人？阳虚体质特别怕冷，尤其是手脚夏天都要穿袜子，面色苍白、精神不振、大便稀溏，这种人喝这个可以很好的温补肾阳。虚寒性胃痛，胃里像揣了个冰块，冷痛的，喝点热水会舒服一点。肉桂和蜂蜜一起暖胃的效果比单用生姜更强。肾阳虚引起的腰痛，腰部感觉又冷又痛，绵绵不绝，劳累以后加重，这个组合能够扩张血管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对于手脚发麻、血液循环不好的人有很好的改善作用。我告诉各位，小建中汤里面就有桂枝和饴糖的配伍，我们用肉桂和蜂蜜取的就是这个辛甘化阳的思路。辛味和甘味的药合用，能够生发阳气，这是经方里非常高明的一个配伍技巧。但是要注意，阴虚火旺的人，就是手心脚心发热、口干盗汗的人，不能用这个搭配，会火上浇油。黄金搭档3：蜂蜜加柠檬，生津敛阴，美容养颜。这个搭配现在非常流行，很多女孩子喜欢喝柠檬蜂蜜水，说是能美白，有没有道理呢？有道理，但我们要从中医的角度去理解它。柠檬味酸，酸味入肝，有收敛的作用，同时酸甘可以化阴，就是说酸味和甘味的东西配在一起，能够生发津液。你感觉口渴的时候，想一想酸梅，是不是嘴里就开始分泌口水了？这就是望梅止渴的道理。蜂蜜味甘能滋润，所以柠檬的酸加上蜂蜜的甘，两者结合，生津止渴的功效就非常强。夏天出汗多或秋天感觉口干舌燥，喝一杯柠檬蜂蜜水比喝白开水解渴的多，因为它不仅补充了水分，还补充了阴液。至于美容养颜也是这个道理，皮肤要好，离不开津液的濡养，津液足了，皮肤自然就水润有弹性。同时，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蜂蜜有抗氧化作用，两者结合对于清除自由基、延缓衰老确实有好处。怎么用？
用新鲜柠檬切片，用温水或凉开水冲泡，然后调入蜂蜜。千万不要用热水，会破坏柠檬里的维生素 C 和蜂蜜里的活性酶。适合什么人？口干咽燥、声音嘶哑，特别是老师、销售员等用嗓过度的人。夏季暑热烦渴，夏天喝这个生津解暑，比喝冰镇饮料健康10000倍。这样美容护肤的人长期坚持喝，对皮肤有好处，但是要注意胃酸过多。有胃溃疡的人要少喝或者饭后喝，因为柠檬的酸性会刺激胃黏膜。黄金搭档是蜂蜜加枸杞或菊花，清肝明目，滋阴润燥。枸杞甘平，归肝肾经，能滋补肝肾，益精明目。菊花甘苦微寒，归肺肝经，能疏散风热，平肝明目，清热解毒。这两个东西跟蜂蜜搭配起来，就是一杯非常好的养颜茶。现在的人天天对着电脑、手机，眼睛用的太多了。眼睛是心灵的窗户，叫肝开窍于目，用眼过度消耗的是肝血，肝血不足，眼睛就会干涩疲劳，视力模糊。如果还有肝火上炎，眼睛就会红肿痛。怎么用？蜂蜜加枸杞适合肝肾阴虚、眼睛干涩、头晕眼花的人。取一小撮枸杞，用温水泡开，等水温呢再加蜂蜜。枸杞的籽要嚼碎，吃掉营养才好吸收。蜂蜜加菊花适合肝火旺盛、眼睛红肿、头痛、口苦的人。用开水冲泡菊花，等茶汤凉了再加蜂蜜。菊花用杭白菊或者贡菊比较好，清肝明目的效果强。这个搭配一个补一个清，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选择。长期用电脑的人，常备一杯在手边，对眼睛是极好的保养。你看，通过简单的搭配蜂蜜，就能在暖胃、补阳、生津、明目等各个方面发挥作用，这就是药食同源的智慧。你学会了这些，就等于多请了半个家庭医生。火眼金睛如何识别真假蜂蜜？前面讲了那么多蜂蜜的好处，但有一个大前提，你买到的是真蜂蜜。现在市面上的假蜂蜜太多了，简直是泛滥成灾。很多都不是蜜蜂采花酿造的，而是用果葡糖浆、饴糖、香精、色素勾兑出来的。这种蜂蜜喝了不但没有一点好处，反而会增加肝脏负担，升高血糖，对身体有百害而无一利。你花钱买毒吃，你说冤不冤？所以学会辨别真假蜂蜜是你想用好蜂蜜的第一步，也是最关键的一步。我教各位几招，你把这几招记牢了以后，就不容易上当受骗。第一招，看结晶，这是辨别真假蜂蜜最重要的一条。你记住，除了极少数品种如洋槐蜜，绝大多数真蜂蜜在温度低的时候，13到14摄氏度以下都会结晶。这个结晶是蜂蜜里的葡萄糖在低温下析出的正常物理现象，不是变质，更不是加了白糖。真蜂蜜的结晶通常是从瓶子底部开始慢慢往上蔓延，结晶体非常细腻，像猪油一样或者像细沙一样。你用手指捻一下，感觉很柔滑，入口即化。假蜂蜜或加了白糖的蜂蜜的结晶，假蜂蜜果葡糖浆做的，根本不结晶，一年四季都是清澈透明的液体。如果是在蜂蜜里掺了白糖结晶，会非常粗糙，颗粒很大，像吃白砂糖一样硌牙。所以你买蜂蜜，特别是冬天看到那种结晶的像猪油膏一样的，不要嫌弃它丑，那才是好东西。反而那种一年到头都清亮的像色拉油一样，你就要高度怀疑了。很多商家为了让蜂蜜不结晶，会进行高温浓缩处理，把里面的活性酶都破坏掉，那种蜂蜜营养价值也大打折扣。第二招，看气泡。真蜂蜜是活性物质，里面含有丰富的酶。你在摇晃蜂蜜瓶子的时候，会看到有很多细小的气泡产生，而且这些气泡上浮得很慢。打开瓶盖的时候，有时候还会听到噗的一声，有点气体冲出来，这是因为蜂蜜在不断的发酵产生二氧化碳。假蜂蜜摇晃起来气泡很少，或者气泡很大，而且很快就消失了，因为它就是一瓶糖水，是死的，没有活性。第三招，闻气味。真蜂蜜你凑近了，闻会有一股淡淡的、纯正的、独特的花香味。不同的花蜜香味也不同，比如槐花蜜有槐花的清香，桉树蜜有桉树的药香。假蜂蜜闻起来，要么就是一股刺鼻的香精味，要么就是一股酸味或者工业气味，或者干脆什么味都没有，只有甜腻的糖浆味。第四招，尝味道。这一招需要一点经验，但非常管用。真蜂蜜入口甘甜，但甜而不腻，它的甜味是复合的，有层次的。咽下去之后，喉咙会有一种微弱的舒服的辣喉感，这不是刺激，而是一种余韵。假蜂蜜入口就是一股齁甜的感觉，甜得发腻。咽下去之后，嘴里发酸，没有余味。第五招，拉丝试验。用一根筷子伸到蜂蜜里，然后提起来。真蜂蜜会形成一条又细又长、连绵不断的丝，断了之后会迅速回缩成一个圆球状。假蜂蜜或者含水量高的劣质蜜拉出来的是很容易断，而且断了之后不会回缩。第六招，冷水溶解实验。拿一个透明的玻璃杯装一杯冷水，然后用勺子舀一勺蜂蜜，沿着杯壁倒下去。真蜂蜜会形成一个团状，迅速沉到杯底，不容易马上溶解。你需要
搅拌很久才能把它化开。假蜂蜜一倒进水里，马上就散开了，很快就和水融为一体。总结一下，一个好蜂蜜应该是冬天会结晶，摇晃有小泡，闻着有花香，尝得不齁甜，拉丝拉得长，入水沉得快。你把这几句口诀记住了，基本上就能排除掉市面上80%的假货。当然，最好的办法还是找信得过的蜂农直接买。但如果你没有这个渠道，就只能靠自己的火眼金睛了。千万不要贪便宜，超市里那种10几20块钱一大瓶的，你想都不用想，100%是糖浆。真正的好蜂蜜是蜜蜂辛勤劳动的，结果成本不可能那么低。前面把蜂蜜夸得像花一样，但中医最讲究的就是平衡和辩证，任何东西都不是对所有人都好，也不是什么时候吃都好。蜂蜜虽然是药食同源的佳品，但也有它的禁忌和注意事项。用对了是补药，用错了可能就变成毒药。第一，周岁以内绝对禁食，这一点我是要用最严厉的口吻告诉所有新手父母的。1岁以下的婴儿绝对不能吃蜂蜜，这不是中医的理论，这是现代医学已经证实了的。蜂蜜在酿造运输过程中很容易受到肉毒杆菌的污染，成年人肠道环境已经成熟了，有足够的益生菌和胃酸来抑制肉毒杆菌的繁殖，但是婴儿的肠道功能还不健全。肉毒杆菌的芽孢进去之后，可能会在肠道里繁殖产生毒素，引起婴儿肉毒杆菌中毒。这个病虽然罕见，但一旦发生后果非常严重，甚至可能致命。所以不要听信一些老人说的给孩子喝点蜂蜜水能下火通便，这是拿孩子的生命开玩笑，切记切记。第二，痰湿体质敬而远之。什么叫痰湿体质？你伸出舌头看看，如果你的舌苔又白又厚又腻，像铺了一层豆腐渣一样，平时总感觉身体沉重不清爽，胸口发闷，喉咙里老有痰，大便不成形，黏黏糊糊的，冲不干净，这种人就是典型的痰湿体质。蜂蜜性肝胃逆，中医有一句话叫肝能助湿，甘甜黏腻的东西吃多了会加重身体里的湿气，阻碍脾胃的运化功能。对于痰湿体质的人来说，喝蜂蜜水就等于给已经堵塞的身体再浇上一勺浆糊，会让湿气和痰浊更加严重。所以如果你是痰湿体质，在湿气没有清除之前，最好不要吃蜂蜜。第三，泄泻便溏，暂时停用。前面我们讲了，蜂蜜能润肠通便，对付的是金亏的便秘。但反过来，如果你正在拉肚子，大便稀得像水一样，中医叫泄泻，这个时候你还能吃蜂蜜吗？当然不能，蜂蜜的润滑作用会加重腹泻，让你拉得更厉害。这就好比一个已经漏水的管子，你还往里面使劲冲水，那不就漏得更凶了吗？所以在腹泻期间，所有润肠的食物，包括蜂蜜、香蕉、火龙果等等，都要暂时停掉。第四，血糖不稳，肾之又肾。对于有糖尿病或者血糖偏高的人来说，蜂蜜能不能吃，这是一个很有争议的问题。从西医角度看，蜂蜜的主要成分是葡萄糖和果糖，都属于单糖，吃了之后会很快被吸收，导致血糖升高，所以一般不建议糖尿病患者使用。从中医角度看，糖尿病叫消渴症，其病机复杂，有阴虚燥热，也有气阴两虚。蜂蜜虽然是糖，但它和白糖、冰糖的性质完全不同，它有滋阴润燥、补中益气的作用。对于某些类型的消渴症，少量合理的使用未必完全是坏事。比如有些阴虚燥热型的病人，口干舌燥的厉害，用一点点蜂蜜来滋阴生津，可能比单纯喝水效果还好。但是这个度非常难把握，需要非常有经验的医生来指导。所以我给各位一个总的原则，如果你有血糖问题，对于蜂蜜态度要非常谨慎，不要把它当成保健品天天喝。如果实在想用它来调理身体的其他问题，比如便秘或者咳嗽，一定要在严密监测血糖的前提下，极少量的尝试，并且最好咨询你的医生，绝对不能听信网上说的蜂蜜能降血糖之类的谣言，那是胡说八道。第五，冲泡水温切勿过高。最后一点是很多人都会犯的错误，用开水冲蜂蜜。我前面讲了，真蜂蜜是活的，里面含有大量的酶、维生素和活性物质，这些东西都非常怕热。水温一旦超过60摄氏度，这些宝贵的营养成分就会被大量破坏，蜂蜜的很多保健功效也就大打折扣了，你喝下去的就真的跟糖水差不多了。所以冲蜂蜜水一定要用温开水或者凉开水，什么温度合适，就是你用手摸着杯子，感觉温温的不烫手，大概40到50摄氏度左右，这个温度是最好的。好了，今天关于蜂蜜我啰里啰嗦讲了这么多，从它的4大功效到黄金搭配，再到如何辨别真伪，最后是食用的禁忌。我希望各位同学能够真正的听进去，记在心里。蜂蜜这个东西是《本草纲目》里说的天之丝露，是上天赐给我们的礼物，它不是一个简单的食品，它蕴含着中医药食同源的深刻智慧。它甘甜、平和、润泽，就像一个慈祥的长者，用最温柔的方式来补我们身体的虚弱，照和解我们身体的疾毒。
我们学习中医不是要去背诵那些艰涩的条文，不是要去追求那些名贵的药材，真正的中医智慧就藏在我们的生活里，藏在厨房的一蔬一饭里。你懂得了生姜的温，就懂得了如何散寒；你懂得了绿豆的凉，就懂得了如何清热。今天你懂得了蜂蜜的甘润，就懂得了如何去调和脾胃、滋养五脏。希望大家从今天起能重新审视你家里的那罐蜂蜜，善用它，用好它。在你脾胃虚弱的时候，让它来为你建立中焦；在你肠道干涩的时候，让它为你行舟；在你肺燥咳嗽的时候，让它为你润肺生津；在你遇到小伤小痛的时候，让它为你解毒疗伤。把老祖宗留下来的这些宝贝用起来，用智慧去生活，用自然的方式去保健，你会发现健康其实很简单，这才是真正的中医，是能够帮助我们每一个人过上更好生活的医学。